各位伙伴哈，后面工作团队继续吃，因为是听过很多次。我主要讲的对象是我们新的老师哈，未来可能成为社大新的老师。那我们前面这位新的老师哈，其实刚刚我们校长已经大概提了一下社区大学是一个什么样的学校，但我稍微强化一下，就是说大家将来有可能会来这里上课，会来这里上课。那当然要了解这个学校是跟其他学校有什么地方不一样，所以我大概讲的重点是这样子哈。我大概讲几个例子我们这边有一些原本已经教太极的老师，他当然从教太极开始，他现在发展出针对坐轮椅，因为他观察到很多在社区学太极拳的旁边总是有好几位推轮椅的坐在旁边，他不是参与者，就他回去重新整理太极拳的功法，发展出坐式太极，这是我们其中一位老师也在现场。我们这边有几位教英文的老师，他因为来社大之后开始接触到。看到台湾的海洋、海滩，为什么废弃物这么多？每次一下大雨废这么多，连续捡了8年的垃圾，现在变成我们海滩废弃物的社长，到处去跟市长呛虾说，请你市长都把源头关起来。这是我们其中一位老师，刚才也在现场。当然还有很多我们很辛苦的老师工作人员，他在不断的透过课程，其实当初社区大学应该叫公民大学。我们希望的是说，这个城市不会自己变好，一定是我们自己发愿，我们透过大家的老师的带动，让这个城市变得更好。它才会变好，所以这个是社区大学当初在13年前成立的最终的一个目的。所以当然希望将来各位老师进来之后，不管你是教哪一个课程，后面连接到的那个最终的目标，就是怎么把你的学员带出来，走出教室，去努力做一些透过你的专业，引导他们把这个城市变得更好的一些动作。所以上面我们写到，我们有2个脉络，一个当然很八股叫公益社会。什么叫公益社会？大家为什么来这个地方上课？这个我相信，如果平常不是社区大学，很多老师不会走到这里来，最多来拜拜而已。谁知道这里来上课？当初我们8年前进来的时候，我靠，都跑掉了你知道吧？不是办公跑掉了，跑掉2遍，跑掉2遍，这样子。可是现在你晚上来听，常常会有二胡的声音、洞箫的声音，整个庙宇的改变不一样。他们这久，当大家还在头痛因为放炮的时候，这间庙已经开始用大家的表演去做文化的一个串联。让大家看到说，其实这个是一个文化建教的一个活动。永续台湾呢，就是我们在校本部大家如果点阅台南社大去 Google 去搜寻，很多环境、世界跟相关的运动，都是台南社大在推动的事情。所以我们通过这2个脉络，大家可以看到下面其实很多就是透过各位老师的课程，去带动下面最下面那个目标，只要看最下面那个目标就可以了。我们希望透过老师班级带出来是具有行动力的实践社群。不管将来是教刚刚讲过，不管你是教太极的，不管你是教女人聚落的老师，今天其实都有可能透过把家庭带好，让自己个人变好，让这个城市变好，这个都是我们希望将来各位老师可以带动的部分。所以可以看到我们在环境的部分曾经得到这个福特环保奖，在2006年、2007年的部分，就我们透过这个台检还有2人7这些环境污染的一个推动，透过师生的参与让它变好。可以看到这些我们刚刚讲的海滩废弃物的垃圾。很少有一个学校连续捡，而且不是一次不是1年1次有时候是1个礼拜1次到2次去捡这些垃圾。可以看到我们在老树节的部分，我们要保护城市的老树，第一站城市不能没有树，所以我们透过这些很多的参与，这些都是来自于不同班级的师生去参加这样的一个事情。可以看到，在10几年前，12年前吧。大家可以看到台江岸水厂的污染，也是在我们安南区这边。最近我们台江分校重新在投入这样的一个文史的记录，等等，抢救侏罗树还有当然还有公民小将论坛，这些将来各位老师，如果我们有幸结成这样的一个缘分，到我们学校里面来，每一个班级都可以来举办公民小将论坛，把你所关注的议题，透过同学们的参与，我们可以帮忙协助，让市政府的相关官员来进行对话。下礼拜3我们就开始有一场针对低碳城市单车的部分，就是我们单车班级的老师，希望未来这个城市是对单车友善的。那我们从现在开始跟政府正进行政策对话，来改变他们的一个做法这是台江分校每年透过节庆的连结，包括重阳节的我们敬老日等等，这些都是各个班级，不是这个学校而已，是每一个这个学校里面每一个班级都在做这样的一个事情。这个就是我们有空大家可以在我们的网站上面来看到我们相关理念。这台车就是我们创发出来的，我们去社区不需要单枪，不需要什么太多的设备，这台车推出去就好像是我们学习单车，我们叫小学校车。它透过大家各位老师的体
供的相关的体验课程，可以让社区更知道社区大学是一个什么样的学校。各位老师教的课程跟他们有什么关系？这还是就将来我们要引导到让社区做一样教室的一个工具。这是我们校本部的现况，有空可以带大家去看讨论。各种各样的讨论跟进行都在里面做处理，这是我们木本务实班他们做出来的椅子，捐给学校、捐给需要的一个社区，他们都会做这种公益的实践。所以从这个亲手打造想梦的学校开始，可以看到，这是我们除了美学艺术学院的带动之外，还有其他的所有的包括工作团队等等，都投入这个学校的一个改造，等等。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学校越来越像，你看后面那个窗有没有？后面那个铁窗，我们刚到那个学校去的时候，他们就是跟一个上人监狱一样。透过有空大家再到我们校本部去看对，它整个学校变得非常的有艺术气息等等这些我们很快的跑一下，因为时间已经超过了。为什么没有人跟我响铃铛？有点特权这样子好，很快速的跑一下这样的一个相关的部分接下来我要引导我们教学陪伴小组的赵启我们副董来跟大家主持下一场的我们课程的进行好多照片，不跟我讲那么多照片。